国内一名妇女呢，常年会胸闷、咳嗽，容易气喘，看遍各大医院都找不出原因。最近3个月，情况是越来越严重。结果仔细检查后发现，竟然有一颗超过20公分的巨大囊状畸胎瘤。 今年63岁的徐女士，13年来一直胸闷、咳嗽、易喘，怎么治都治不好。最近3个月咳嗽更加严重，再次就医，结果发现原来右侧胸腔内有个排球大的罕见畸胎瘤。年底那时候咳了好几个月，也看了2家大医院，始终都找不出原因。他们有用针要帮我抽，抽不出来，然后他也说你这个恐怕也没有医生会帮你 做手术的动作吧。所谓的畸胎瘤是一种成熟的实体肿瘤，胚胎在发育的过程中脱离了它们原本该去的地方，却停留在胸腔或腹腔逐渐演化。而徐女士的肿瘤非实体，而是水球状，几乎占据了右胸80%的空间，导致肺部功能只剩下20%，心脏也被严重推挤，临床十分罕见，全球只有5、6例零星个案。畸胎瘤在纵隔腔里面的瘤的占的比例又更少。 大概只有大概1成至2成左右。这个病患主要的特色，它是囊状，也就是它里面的东西固体的部分很少，大部分都是液体的部分。那所以这液体的部分会让我们看大看之下会觉得好像是积水。 所以这是这个原因，为什么会一开始我们并没有办法很确定是什么样的疾病？医生表示，畸胎瘤发生的年龄可从2岁到70几岁，常发生于卵巢、睾丸等生殖器官，但也可能发生于腹腔或纵隔膜。大部分没有症状，等到大到压迫肺脏、心脏、气管等重要器官，会出现气喘、胸闷、咳嗽等不适的症状，因此常常被误诊。记者魏伟林国黄新北市报道。